哈利路亚，咱在座诸位长辈、各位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哈利路亚，在座的各位长辈、弟兄姐妹，大家平安。感谢主耶稣施恩眷顾，感谢主耶稣施恩眷顾，带领咱保守咱一礼拜平安，带领我们保守我们一个礼拜的平安。今晚安息圣日来会堂敬拜神。现在到了安息圣日，来，我们一起来会堂敬拜神。愿神借着圣经上的应允，赏赐咱平安、福气和恩典。愿神照着圣经上的应许来赏赐我们平安与福气恩典。早起跟咱做位探讨题目，早上与我们一起探讨的题目，讲咱原是神的工作。我们原是神的工作。咱知影神有真侪工作。我们知道神有很多的工作。咱看创世纪一开始就知影神的工作，伊用六天的时间创造天地万物。我们看创世纪一开始的神的工作就是六天创造了天地万物。啊，当然神唔免休困。当然，神不需要休息。伊甲咱无共款吼，伊袂安尼做工过，做甲足忝，袂咧休困。他与我们不一样，不会像我们做工作很累就想休息。但是伊为着咱人设立了安息日。但他为了我们人类设立了一个安息日。所以圣经讲吼，神六天工作以后，第七天伊就休困。所以圣经说，神工作六天，第七天就休息。不是讲神做甲足忝的来休一下，无我心袂忝啊。不是说神工作到很累，想要休息一下，神不会累。神为着咱人设立了安息日。神是为了我们人设立了安息日。咱人带着肉体会忝啊。那我们人带着肉体会累，所以时间到要休困啊。所以时间到了，必须要休息。即马神同款咧做伊工作啊。现在神一样在进行他的工作。圣经讲啊，神用伊的宽容托住万有。圣经说，神用他的全能托住万有。即马全的宇宙星球安尼正常咧运转，规律咧运转。现在整个宇宙星球在规律的运转运行。就是用神用伊的能力托住万有啊。就是神用他的能力托住这万有。神即马伊其中一个工作，就是伊用伊的能力吼来掌管这个宇宙啦。啊，其中一个工作就是用能力在掌管宇宙。有一天神将这个宇宙的秩序给收回去的时候，当有一天神将宇宙的秩序收走的时候，那就是世界末日的到来。新天新地的来啊，新天新地就会将会到来。圣经也有说到神的工作是什么，圣经也有说到神的工作是什么。我们来先看以弗所书第二章，我们先看以弗所书第二章。以弗所书第二章，以弗所书第二章，咱对第八节看起。我们从第八节开始看起。二章第八节，二章八节，恁得救是本乎因，嘛因着信。这并不是出于家己，乃是神所赐的；嘛不是出于行为，免得有人自夸。咱原是伊的工作，是基督耶稣来做成的，为要叫咱行善。就是神所预备叫咱行的，即圣经安尼甲咱教导。这边圣经这么教导我们，讲咱会当来认识神，这是恩典。说我们能够来认识神，这是恩典。神对万民中拣选了咱，是神的主权，咱的恩典。神从万民当中拣选了我们，是神的主权，也是我们的恩典。再讲咱家己嘛，因为有信心嘛，所以嘛因着信。这边谈到我们也因着信心。这讲并不是出于家己啊，那是神所赐的。那并不是出于自己，乃是神所赐的。恩典跟信心拢是神赐给咱的呢。恩典与信心都是神赏赐给我们的。神的给咱有信心吗？神让我们有信心。咱买当向神祈求啊，加添咱的信心啦。我们也能向神祈求，再加添我们的信心。第九节讲哦，嘛不是出于行为哦，免得有人自夸。得救不是出于行为啦。第九节说到得救也不是出于行为。咱来认识神的当得救，不是咱表现作好的。如果我们认识神能够得救，并不是我们表现的比较好。免得有人自夸，免得会有人会自夸。不是咱平常时啊，表现了作好，所以神感觉讲你是一个好人，所以给你拣选。不是因为我们平常表现的很好，神觉得你是好人，那要拣选你。是这样，是因为神慈悲怜悯临到咱哦。是因为神的慈悲怜悯临到了我们，所以爱感谢。所以我们要感谢。第十节讲咱原是伊的工作。第十节说，我们原是他的工作。咱这被拣选的兄弟姊妹啊，在教会内底，咱就是神的工作。我们这些被拣选的弟兄姐妹，我们在教会里面就是神的工作。这个工作要在基督耶稣内底来完成。这个工作要在基督耶稣里面来完成。所以才讲在基督耶稣内底做成。
所以这边说，我们是在基督耶稣里造成的。所有的工作，咱是神的工作，咱所有的工课啊，拢伫基督耶稣内底旨意来个完成。好，我们是神的工作，所有的工作都要在耶稣基督里面的旨意来完成。哎，阿加讲为着要叫咱行神，这边说为了要让我们行善。哎，神拣选了就是要叫咱行神啊。神拣选我们就是要我们行善。哦啊，就是神预备叫咱行，神预备叫咱来行神。就是神预备要我们所行的，所以行事做人要对得起良心，所以行事为人要对得起良心。圣经也说神的工作是什么，圣经也有谈到，另外谈到神的工作又是什么，第一就是败坏僵尸权的魔鬼，第一就是败坏掌死权的魔鬼。我们来先看创世纪第三章，先看创世纪第三章，创世纪第三章，创世纪第三章看十五节，请看十五节。创世纪三章十五节，创世纪三章十五节。我又要叫你甲女人彼此为仇，你的后裔甲女人的后裔嘛要彼此为仇。女人的后裔要伤你的头，你要伤伊的脚筋。这神咒诅蛇，这里神咒诅了蛇，因为蛇魔鬼借着蛇来引诱夏娃来吃神的果。因为魔鬼借着蛇来引诱夏娃吃善恶果，哦，啊，神的咒诅蛇，神就咒诅蛇，讲伊会用巴肚行啊，规啊，伊会安尼啊，终身吃土啊，哈，说他要用肚子行走，并终身吃土。哎，这神讲吼，我要如果叫你甲女人彼此为仇啊，这边就说他要你要与女人彼此为仇。哎，这蛇甲咱人类吼的彼此是敌人啊。蛇与人类就彼此是敌人了。你的后裔跟女人的后裔也彼此为仇，我们都是女人的后裔，我们都是女人的后裔，我们都是妈妈所生的，我们都是母亲所生的。我们所有人类看到这很危险的毒蛇，我们都感觉会警戒起来。我们人看到很危险的毒蛇都会警觉起来，我们彼此为仇，彼此为仇，看到蛇我们会特别谨慎，看到蛇会特别的小心。如果这毒蛇你出来就是赶紧叫消防队给抓起来。我在家里看到蛇，马上赶快叫消防队把他们抓起来。啊，一般蛇如果叫咱人抓起来，可能命运就坏了。啊，一般蛇被我们人类抓起来，那命运就不好了。大部分吼都强抓去泡酒啊。那大部分就被抓去泡酒了。啊，无得吼强剥皮啊，炒蛇肉汤，煮蛇肉汤吃掉。或者是剥皮就煮蛇肉汤了。看到蛇就足紧张啊，足干嘛足好安尼。那看到蛇足紧张的哈，看到蛇就会很紧张害怕。我昨拄啊好去原子大学散步啊，哈，昨天刚好到原子大学散步。操场边有一块看板哎，操场旁边有一个看板，注意毒蛇跟毒蜂哈，注意毒蛇与毒蜂。今下一摆第一界看到啊，第一次看到哎，所以吼，咱伫生活当中，咱足咱对这蛇足紧张的吼，咱尤其是那边去山顶做工课啊。我们平常看到蛇就会很紧张，尤其是到山上工作的时候。哎，小弟在学生中心十一年的时间，小弟在学生中心十一年的时间，蛇不知道遇到几遍了，数都数不清了。那遇到蛇的次数数不清了。有那种大只的蟒，那个臭青布，有大只的臭青布，没有讲大只的蛇。臭青布就是近视金蛇一款啊，不是金蛇，不是，嘛有雨伞蛇，也有雨伞蛇，哦，啊，佮拄到迄个雨伞蛇吼，就是黑白黑白，迄代叫做白蛇啊，哦，那雨伞蛇就是黑白相间的一种花纹的蛇，哎，好，代叫读作白蛇啊，哦，代叫做白蛇，哦，台语叫白锦，啊，我佮拄到一种叫做红蛇啊，还有一种叫红蛇，哎，红蛇啊，就是红黑红黑红黑，迄讲比白蛇啊佮较毒几啊倍啊，就是红黑相间的花纹，那比。雨伞节还要毒，比那个白黑的还要毒，白黑的还要毒。啊，嘛多眼镜蛇，也遇过眼镜蛇。我现在是阿哥多到骨壳花、龟壳花，还有遇到龟壳花。我一届在寝室检查内务时阵，看到一个那个玻璃空瓶。那有一次在寝室检查内务的时候，看到有一个玻璃的空瓶，女生寝室哦，不是男生，是女生的寝室，里面一只小龟壳花，大个嘴，里面有一只小只的龟壳花在里面。下课时候，叫来，这个是谁养的啊？
你问怎么说是谁养的？那个主任，那个我在浴室洗澡看到的了，他好可爱，我把他养起来。哦，吓死我！在浴室看到好可爱，我就把他养起来了。我唔知佮处死啊，佮放生我袂记啊。我忘记我怎么处置他了。哦，迄大迄夹着有毒诶，来着伤啊。龟壳花也是一种毒蛇。哦，迄小朋友夹着有生命危险吗？被咬到会有生命危险。所以你看，好，咱那佮蛇咱就安尼。那就是敌人同款，我们看到蛇就像看到敌人一样。哎、欸，啊，蛇拄着咱，伊特别敢咬。蛇遇到我们，也会想咬我们。欸、是出自本能的吼，伊家己咧保卫家己啊。啊，出自本能要保卫自己。哦，啊，所以吼，才讲要蛇拢咬咱的脚。哦，所以蛇都会咬我们的脚跟。哦，才讲你要伤伊的脚筋啊。就是你要伤它的脚跟。蛇伫咱那蛇安尼，咱经过啊，甲惊到就对你脚来咬落去。我们走过去吓到它，它就咬我们的脚跟。所以你去山顶做工过，拢爱穿迄种铁鞋啊，所以在山上工作都要穿那种硬的鞋子，哎、欸，啊，保护家己的脚啦，啊，保护自己的脚，免得无小心哦，去毒蛇咬到就麻烦，免得不小心被毒蛇咬伤了。哎、欸，啊，这嘛是指定吼，这个耶稣基督吼，晓得啊，吼，女人晓得指着耶稣基督，女人的后裔也指着耶稣基督，哎、欸，耶稣基督跟这个魔鬼是势不两立啊，哦，耶稣基督与魔鬼是势不两立的，哎、欸，当然耶稣基督是。是神啊，最终一定是赢啊，本身就拢赢啊，最终嘛是赢啦。当然，耶稣基督是神，他一直都会处于胜利的状态。哎，但是吼、哦，魔鬼就百般的破坏神的工作，但魔鬼就会百般的破坏神的工作。哦，啊，魔鬼呢，想尽办法要加害耶稣啊。对，魔鬼想尽办法要加害于耶稣。主要说，可能定时的给的时阵啊，脚尖就是可能钉一个钉啊入去啊。耶稣被钉十字架的时候，脚就被钉了一根钉子。哦、所以才讲，你要伤伊的脚尖啊。所以这边说你要伤他的脚跟，魔鬼的诡计是伤主耶稣基督的脚跟。魔鬼的诡计要伤耶稣基督的脚跟。哎，但是吼，神将计就计哦。但神就将计就计。哎，你既然吼要耶稣害了死，既然要将耶稣给害死，哎，神是比魔鬼更加巧的，神比魔鬼还要有智慧。哎，魔鬼就是讲，哦，耶稣来要来救世间人，啊，把耶稣害了死，那就万事 OK 啊。那魔鬼认为耶稣基督要来拯救世界，那我把耶稣害死就没问题了。哎，想袂到吼。神就借着耶稣的死败坏掌死权，想不到神就借着耶稣基督的死来败坏掌死权的魔鬼。看希伯来书第二章，我看希伯来书第二章，希伯来书第二章，希伯来书的第二章，看十四节，看十四节，儿女既然啊，同款有血肉之体，伊嘛照常亲自成了血肉之体，特别要食着死，败坏迄个僵尸群的，就是魔鬼，并且要偷放遐一生因为惊死来做仆人的人。遮圣经讲到耶稣基督，圣经这边讲到耶稣基督，哦，讲到咱是神的子女哦，咱有带着血肉之体。说我们是神的儿女，我们也带着血肉之体。哎，啊，神同款，伊都将这肉身来到世间，成了血肉之体。神也一样，道成了肉身，成了血肉之体。哎，就是耶稣基督啊，也就是耶稣基督。啊，借着死败坏僵尸权的哦，借着死来败坏掌死权的魔鬼。这僵尸权的是魔鬼哦，掌死权就是魔鬼。哦、所以世间人，那有时阵咱听见证哦，魔鬼敢害死啊。我们有时候听见证，听到魔鬼把人害死了。哎，真正有这种代志哦。啊、真的有这种事？哎呀，你也无安尼，要甲敬拜这魔鬼，还得甲你害啊！吼、哦，甲你糟蹋得足凄惨。如果你不敬拜这些魔鬼，然后他会糟蹋你的到你很凄惨。哦，魔鬼用一挂世俗一挂宗教信仰安尼迷惑世间人。魔鬼用一些世界上的宗教信仰来迷惑世间。哎，啊，当耶稣来到世间的时阵，魔鬼想讲耶稣甲害我死就 OK 啊！吼、哦。当耶稣来到世上的时候，魔鬼想说把耶稣害死就没问题了。想不到神的智慧是高超的，想不到神的智慧是高超的。耶稣基督就是为借着死败坏掌死权的魔鬼。耶稣基督就借着死来败坏掌死权的魔鬼。耶稣是生命的主啊，因为耶稣是生命的主，无人会当提耶命啦，没有人可以取他的命。主要说讲吼，无人我夺我的命。耶稣说没有人能够夺取我的命，是我家己甘愿甲放下的啦。是我情愿舍弃。我有权力甲放弃，我嘛有权力甲摕倒来。我有权力，我有全能能够舍弃，也能够拿回来。这就是生命的主，咱敬拜耶稣基督真神，就是这厉害哈。我们敬拜的耶稣基督就是这样全能的主。哦，啊，这十五才讲，并且偷放一生，因为惊死来做奴仆的人。哦，
咱人拢足惊死的。我们人都很害怕死亡。哦，有啥唔惊、不惊死的举手嘅？谁不怕死的举手？有啦，迄、那个二次世界大战有迄个神风特工队，迄、那个真正是吼，迄、那个某一种情形之下的迄个爱国情操吼，就是唔惊死啊吼。那有某一种情形的有爱国情操的话，就不怕死了。迄、是伫个特别的时期啊。那是在特别的时期、啊，我就是咩吼，保卫国家，保卫民众嘛，就是我保卫保家卫国。哎、所以吼，伫战争的时代，就是拢真勇敢的士兵。所以在战争时代都有很勇敢的士兵。哎、唔惊死了，不怕死的人。但是咱一般世间人，咱就是大部分拢面对死亡，拢真恐惧。但一般的世人面对死亡的时候，都会觉得很恐惧。做死亡的奴才啊，就会很容易成了死亡的奴仆。什么代志吼？来影响到威胁到咱的生命，咱就足惊的。什么事情如果影响到我们的生命，我们就很害怕。有什么方法会当吼，加增咱的生命寿数啊？咱就尽全力啊去研究啊去甲发展。那有什么事情能够加增我们的岁数，我们就全力去研究发展。咱人就是安尼，一直追求这个生命，咱较久长。人的就是一直追求生命长久。足惊讲哦，死亡汹汹临到咱。非常害怕死亡突然临到我们。这耶稣讲吼，要偷放咱这惊死的人。这边耶稣说要释放那些怕死的人。所以一个真正的基督徒，所以一个真正的基督徒，咱有真正十足的信心。若我们有十足的信心，咱已经将这个生死吼置之度外了。我们已经将生死跟置之度外了。已经未感觉讲吼啊，生命是爱偌久较好了。也不会觉得说生命要多长才好，爱活你有价值的，要活得有价值，并且呐得到迄个永恒永远的生命，咱在世间呢就不足挂矣。那并且我们能得到永恒的生命，我们在世间上就不足挂齿了。就未感觉讲啊，伫世间一定爱安怎袂啊啦，就不会觉得在世界上一定要怎样了，因为伫永远伫世，咱在世间短暂的生命，也够一个永远永恒的生命。因为除了我们在世短暂的生命，我们还有一个永恒的生命。所以咱就是要这种的得救的这种愿望。所以我们就是要得救的这种盼望。神的工作是什么？神的工作是什么？第二，拯救罪恶中的百姓。第二，就是拯救罪恶中的百姓。请看马太福音第一章。请看马太福音第一章。马太福音第一章。马太福音第一章。看二十一节。请看21节，伊将要生一个囝，你爱给伊取名叫耶稣，因为伊要将家己的百姓对罪恶内底叫出来。这是神差遣天使对这约瑟讲的话。这是神差遣天使对约瑟说的话。迄时约瑟已经跟玛利亚订婚。当时约瑟跟玛利亚订婚，但是玛利亚对圣灵有了心，伊并不明白。但是玛利亚从圣灵怀孕，她并不明白。主的使者就向伊来说明，主的使者就向他来说明，才讲你这个玛利亚生囝了，爱甲号名叫耶稣。说玛利亚，你生了儿子，要给他取名叫耶稣。耶稣的任务就是要将家己的百姓对罪恶内底救出来。耶稣的任务就是要将自己的百姓从罪恶里救出。神的工作就是对咱所属伊的百姓对罪恶当中甲救出来，甲咱救出来。神的工作就是要将我们这些属他的百姓从罪恶当中救出来。我们来看约翰一书第三章。我们看约翰一书第三章。看第七节。我们看第七节。约翰一书三章第七节。约翰一书三章七节。世间不通被人诱惑，惊异的才是异人，正亲像主是异的同款。犯罪是属魔鬼，因为魔鬼对起初就犯罪，神的子显现出来，为要诛灭魔鬼的作为。这圣经安尼甲咱教导。这边圣经这么教导我们。咱已经信耶稣以后，我们信耶稣之后，就袂使去诱惑啊，就不能再被诱惑。无信耶稣的人，一寡无合道理的价值观。没有信耶稣的人有一些不合道理的价值观哦，啊是有一寡真传统、真严格的犹太教的人嘛，讲一寡异端，或者有些传统很传统的宗教也有讲一些异端哦，并且那时阵有诺斯底主义，当时还有诺斯底主义，意思就是讲灵魂跟肉体是分开的，神恶二元论啊呢，
意思说灵魂与肉体是分开的，善恶是二元论。哦，啊，咱肉体吼未影响到灵魂啊。你的肉体做什么不会影响到灵魂？所以肉体吼，记载去犯罪无要紧，放纵情欲无要紧。所以肉体任何任你放纵情欲没关系。啊，咱灵魂都已经洁净啊，所以一定去天堂啊。我们的灵魂已经洁净了，已经去天堂了。那就是迄时阵诺斯底主义啊，就是当时的异端诺斯底主义。这是一个毒瘤呢，这是一个毒瘤。我大家吼听了话，足欢喜的，大家听了就很开心。我呢一定去，安尼一定啊，快点去天国啊！即马创啥拢不要紧，哈，足好诶哈。那灵魂以后可以到天国，那现在肉体做什么都没关系。哦，啊、所以哈，有诶软弱的人就安尼信以为真哦。那软弱的人听了就信以为真。哦，啊，所以其实神不是安尼讲哦。那其实神不是这样说的。神讲吼，要照咱各人的行为审判各人哦。神说要按照个人的行为来审判个人。所以呢，在世间哪会使放纵情欲呢？所以在世上怎能放纵情欲呢？哦，所以这些拢是人啊，用这个家己的头壳吼，为要体贴家己的软弱去想出来一挂学说的。这些都是人为了体贴自己的肉体软弱来想出来的一些学说。哦、所以这约翰长老甲因提醒啊，所以约翰就提醒他们，唔通向诱惑啊，不要被诱惑了。哦，惊异的才是异人哦。行义的才是义人，不是讲吼你放纵情欲啊，你灵魂嘛是同款洁净啊，未，不是安尼哦。不是你放肉体放纵情欲，你灵魂一样得救。哎，遵守道理，行义才是义人呢。要遵守道理，行义才是义人。啊，正亲像主是义的同款啊，正如主是义人。咱的主耶稣基督伫世间，传福音、行事做人，就是一个咱真好的模范啊。所以说，在世上传福音啊，行义就是一个很好的模范。哦，啊，特别在讲犯罪是上魔鬼哦。第八节说犯罪是属魔鬼。咱只去放纵情欲吼，迄种是犯罪的代志啊。我们去放纵情欲都是犯罪的事。因为魔鬼就起初对起初就犯罪啊。因为魔鬼从起初就犯罪。魔鬼啊，心中骄傲。魔鬼心中骄傲。骄傲是作大的罪啊。骄傲是一个大罪。所以咱心中若骄傲，咱就跟魔鬼迄个罪平等哦。所以我们心中若是骄傲，就与魔鬼的罪同重。啊，所有的败坏拢是对骄傲开始的。所有的败坏都是从骄傲开始，这咱来做注意，我们要很注意。哦、所以咱爱学习主耶稣的谦卑啊，我们要学习主耶稣的谦卑。再继续讲神的子显现出来，要除灭魔鬼的作为。就是说，神的儿子显现出来，要除灭魔鬼的作为。耶稣基督在世间啊，都行真正神迹，行做者神迹奇事。耶稣基督在世上行了很多神迹奇事，啊，传说真理，传述真理。嘿，啊吼，足侪人啊相信伊。那使得很多人来相信他哦。啊，魔鬼一定是从中破坏嘛。魔鬼一定在从中破坏。啊，同时神耶稣用耶灵力哦，将这个魔鬼破坏工作拢给排除。那主耶稣用能力将这些魔鬼破坏的工作都排除了。事实上，魔鬼要跟神比呢？事实上，魔鬼怎么能跟神比呢？欸、神只是暂时哦啊，容忍伊啦。神只是暂时的容忍他，哦，伊安尼一世计放肆啊，让他四处去放肆。哎，时间到，神会将制服。时间到了，神会将他制服。第九十讲，既然对神生，就无犯罪。九节说，凡从神生的就不犯罪，因为神的道存伫心内，因为神的道存在他心里。哦，所以神耶稣基督的道理要带伫咱的心内。所以耶稣基督的道理要存在我们心里。本质吼，咱是无认捌神的人，咱的心吼无够完全啊。本来我们是不认识神的人，我们的心不够完全。啊，并且魔鬼借着一挂诱惑吼，霸占了咱的心，并且魔鬼借着一些诱惑来占领了我们的心。当圣灵进入咱的心中，当圣灵进入我们的心中，一挂属情欲的属魔鬼的一挂歹思想啊，歹无好无合神旨的价值观啊，都拢消失了。一些属魔鬼的不好的情欲跟思想啊，就从心中消失了。啊，神的真理的。进入咱的内心，神的真理就进入我们内心。神的除灭魔鬼的作为啊，神会除灭魔鬼的作为。哦、所以咱心内呐，对心内真正接受主耶稣基督。所以我们若从心里接受了耶稣基督，咱的所有价值观啊，咱的行事做人改换一新。我们的价值观、行事为人会改换一新。较早被魔鬼所影响霸占的心哦，已经无去啊。以前被魔鬼影响霸占的心就会消失了。耶稣基督来带在咱的心内，耶稣基督来住在我们心中。魔鬼的作为就去主耶稣给除灭去啊。魔鬼的作为会就被主耶稣给除灭了。这圣经继续提醒啊。这边圣经继续提醒。咱得爱有这种好的表现啊。我们就要有好的表现。哦，也爱有爱心啊。要有爱心。无犯罪啊。要不犯罪。爱行义，行公义啊。还要行公义。哦，爱兄弟。要爱弟兄，安尼就是吼，神的心伫咱
的心来，这样就是神的心在我们心中。神的工作是什么？神的工作是什么？来拯救我们脱离诸般的凶恶，也救我们脱离诸般的凶恶。我们来看提摩太后书第四章，请看提摩太后书第四章。提摩太后书第四章，提摩太后书第四章，咱看十七节，我们看十七节。唯有主徛在我边啊，加添给我力量，福音尽拢啊，拢被我尽拢传明，叫外邦人拢会当听到。我嘛对西亚的嘴内被救出来，主的确救我脱离诸般的凶恶，也的确救我进入伊的天国。愿荣耀归于伊，直到永永远远。阿门。保罗写批予提摩太。保罗写信给提摩太，讲到伊传道理拄到真侪危险，说他传道理遇到了非常多的危险，但是唔免惊，但不用怕，神拢伫伊边啊，神都在我身旁，你该保护看顾，会保护他，看顾他。哦，这保罗嘛讲吼，伊去对狮子的嘴来去用救出来呢。因保罗也说，他也从狮子的口被救出来。当时罗马的竞技场真残忍的所在。当时罗马有竞技场，是一个很残忍的地方。常常拢有一寡杀戮血腥的剧情啊，伫遐咧上演。有一些杀戮血腥的情节在那边上演。一寡死刑犯就向藏伫竞技场遐，狮子放出来，熊放出来，老虎放出来，甲只猛兽来相争。有些死囚就被放在竞技场当中，与老虎、狮子、熊来战斗。当然人无当赢过这些猛兽啊。当然人是无法战胜这些猛兽。所以就下场就真悲惨嘛。所以下场就很悲惨。保罗嘛经历过这种的艰难危险嘛。那保罗也经历过这样的危险。十八节讲主一定会救我脱离诸般的凶恶。十八节说主一定会救离我脱离诸般的凶恶。只要咱有信心啊。只要我们有信心。所有危险神拢会甲咱排除。所有的危险，神都会帮我们排除。更加重要，神会救咱进入伊的天国。更重要的是，神会救我们进入他的天国。世间是短暂的嘛，世上是短暂的。有时阵，咱就是拄到一挂不幸的事件。有时候，我们就遇到一些不幸的事件。但是不要紧，这世间是暂时的。但是不要紧，那世上是暂时的。只要咱认真来遵守神的真理，只要我们认真遵守神的真理，该进入天国哈，这是较重要的哈。以后能进入天国才是最重要的。第二点，我们来讲神的工作如何进行。第二点，我们在说神的工作是如何进行。神一开始有计划了。神一开始就有计划。我们来看约翰福音第三章。我们看约翰福音第三章。约翰福音第三章。约翰福音的第三章。看十六节。请看十六节。约翰福音三章十六节。约翰福音三章十六节。神爱世间人，甚至将伊独生子赐予因，叫一切信伊的，不至灭亡，反倒得到永生。因为神赐伊的子降世，毋是要定世间人的罪，乃是要叫世间人因为伊得救。信伊的人不必定罪，无信的人罪已经定了，因为伊无信神独生子的名。也讲到神的工作。计划安尼进行，这边说到了神的工作与计划。神爱世间人，神爱世人，所以差遣耶稣基督来到世间，所以差遣耶稣基督来到世上。叫一切信伊的不至灭亡，反得到永生。叫一切信他的不至灭亡，反得永生。神为着要满足伊家己所规定的公义，神为了满足他自己所规定的公义，所以就将这肉身来到世间。所以就道成了肉身来到世上，因为神照伊家己的规定，就是世间人若犯罪，爱赎罪。因为神按照神的规定，世上人犯罪就要赎罪。古约圣经记载吼，咱犯罪你就是吼，胎降生啊，替你流血啊，你就罪得到神的赦免。那旧约圣经当中的规定，你犯罪了就杀一些动物来替你流血，替你赎罪。你罪就得到赦免了，那你的罪就得到赦免。神就原谅你的罪啊。神就原谅你的罪，神就重新再接纳你，神再重新的接纳你。主耶稣啊，真神为着要拯救咱所有世间人，
那主耶稣为了拯救世上所有的人，所以替咱成做代罪羔羊啊，所以替我们成了代罪羔羊、哦、啊，替咱死死在十字架顶，替我们死在了十字架上，啊、留了保血了，留下了保血。啊，神伊家己用耶稣基督用家己的血来洗净咱的罪啊、嗯，耶稣基督用他自己的血来洗净我们的罪，满、哦、足伊家己所规定的公义啊，满足他自己所规定的公义。哎，神规定讲吼，犯罪就是要赎罪。神规定犯罪就是要赎罪、啊、犯罪就是人犯罪就是要有动物精神替你死，人犯罪就是要动物跟牲畜替你死，这样神就给你赦免，让神就赦免你的罪、现在耶稣已经神了，耶稣基督他自己成做那个代罪羔羊，耶稣基督真神自己成了代罪羔羊、替咱完成了救恩、替我们完成了救恩、这十七节说，因为神差他的子降世不是要定我们世间人的罪哦，十七节说，因为神差他的儿子降世，并不是要定我们的罪。哎，耶稣基督来到世间，就是要把咱救啊！耶稣基督来到世上，就是要救我们。哦，啊，若无要把咱救，咱罪早就拢定啊嘛。若不来救我们，我们罪早就定了。啊，都卖降生来，咱就大家连讲拢无得救，安就好啊嘛、哦。那我们就不要降生，他就不要降生，我们就不要无法得救。所以降生的目的，就是要叫咱得救啦。所以降生的目的就是要让我们得救。啊，神啊，不要给咱得救的，免差遣耶稣来降生的。如果他不要我们得救，那何必差遣耶稣来呢？哦，所以耶稣降生的目的，就是要让咱得到救恩哦。所以耶稣来的目的，就是为了我们让我们得着救恩。哦，咱继续看约翰福音的第一章。我们看约翰福音的第一章，咱看十四节，看十四节。约翰福音第一章十四节。约翰福音一章十四节。道成做肉身，住伫咱中间，充充满满的有恩典有真理。咱嘛看过伊的荣光，是被独生子的荣光啊！也讲耶稣基督就是道成做肉身。这边说耶稣基督就是道成了肉身，住伫因中间，住在我们中间。所以迄个时代人，耶稣是一个活生生的人啊，跟因生活做斗阵。所以在那个时代，耶稣是一个活生生的人，跟他们生活在一起。充充满满有恩典甲真理啊，充充满满的有恩典有真理。所以恩典甲真理是对耶稣基督来的。所以恩典跟真理是从耶稣基督来的。十七节讲律法本是借着摩西传的啦。十七节说律法本是借着摩西传的。嘿啊，当时古代人为着要得到神的喜悦，安尼。真认真的遵守律法、古代的人为了得到神的喜悦，很认真的遵守律法。但是哈、修了真辛苦了，但守得非常的辛苦。才能得到神的喜悦，才能得着神的喜悦。哦，安尼迄时阵做一个完全人，安尼才有得救的盼望嘛。当时要做一个完全人才有得救的盼望。哦，安尼要遵守律法，要讨神的欢喜，实在是我真辛苦了。要讨神的欢喜，要遵守律法，也是非常辛苦的。因为律法实在是太繁琐了，有够侪条，几啊千条，几啊百条。因为律法上百上千条，非常繁琐。要修改呢，转变哦，实在是有真正困难了、要全备的守住它，非常的困难。但是这讲哦，恩典跟真理对这样说基督来啊。那这边说恩典与真理从耶稣基督来。耶稣来成全了律法了、耶稣来成全了律法，将律法啊一挂繁文缛节啊，拢化繁为简啊。将律法当中的内容化繁为简。注重律法的精神啊。注重律法的精神。律法就是叫咱爱人亲像家己啊。那律法就是要我们爱人如己。先跟讲啊，全律法就是包括一句话，就是爱人亲像家己安尼啊。那全律法就包括一句话，我们爱人如己。所以主要说基督的，叫咱爱兄弟姊妹啊。耶稣基督叫我们爱弟兄姐妹。这就是主要说也计划啊。这就是主耶稣的计划。咱人嘛爱配合啊。我们人也需要配合。因为神咧计划啊，咱人无要配合，安就无多完成啊。因为神在计划，我们人如果不配合，就无法完成了。那请看哥林多前书第三章。请看哥林多前书第三章。哥林多前书第三章。哥林多前书第三章。看第九节。我看第九节。因为咱是甲神同工的，恁是神所敬敬的产地，所建造的房屋。即讲咱是甲神做伙做工课哦。这边说我们是与神同工、神是我们的神、神是我们的神、咱跟神做做工作，这样也是有同事的关系嘛，对吧？我们与神一同工作也是有同事的关系，但是我们没那么好大胆将神当作我们的同事，我们没那么大、但我们绝对不敢把神当成我们的同事、我们是他的仆人、我们是他的仆人、我们听他的命令，
我们听他的命令。神按哪规定，咱就按哪做。神怎么规定，我们就怎么做。啊，神把咱分配在这个职位，啊，咱就认真做好这个本分，尽咱的本分。神把我们分配在这个职位，我们就认真尽本分的做好这个职位。就讲咱就是神所耕种的产地哦。这边说到，我们就是神所耕种的田地。嘿，神按哪真认真的耕种，这耶葡萄园啊，哈。神很认真的来栽种他的葡萄园。嘿，咱就是耶葡萄园啊。我们就是他的葡萄园。啊，咱就是要认真来。来做工结实累累啊！我们就是要认真做工，结实累累，安尼讨神的欢喜，讨神的喜悦。如何正做神的工作？如何成为神的工作？咱本身要安怎行呢？我们本身要怎么行呢？圣经有安尼教导，圣经有这么说到。第慢看马太福音第七章，我们看马太福音第七章。马太福音第七章，马太福音的第七章。看二十一节。请看二十一节。伊若称呼我主啊，主的人未当拢进天国，独独尊敬我天父子的人，才会当入去。这圣经讲一个重点。这边圣经说到了一个重点，爱尊敬天父的旨意，要遵行天父旨意。做神的工作就是听神的话嘛。要做神的工作就是听神的话。神的旨意拢记伫圣经当中，神的旨意都记在圣经当中。有关专备灵修的工作，咱爱。尽咱的本分来努力。有关全备灵修的工作，我们要尽我们的本分努力。有关敬神爱人的部分，那么爱尽全力。有关敬神爱人的部分，我们要尽全力。好啊，教会工作，咱嘛爱尽本分来做。教会的工作也要尽本分来做。啊，咱继续看希伯来书第六章。我们继续看希伯来书第六章。希伯来书第六章。希伯来书第六章。看第一节。看第一节。除了咱当今的本分以外，除了我们当今的本分以外，咱在道理上也要进步。我们在道理上也要进步，这样才能够成为神的工作。这样才能成为神的工作。所以信耶稣，有些信三十年了，要做做简单的道理，还没讲做清楚。所以有人信耶稣信了三十年了，很简单的道理还是不知道。信三十年了，每当家乡拜拜，那搞不太清楚、啊、信了三十年了，不能拿香拜拜这件事还不知道。信三十年啊，会每当家个呢糊里糊涂。信了三十年了，血不能吃，还糊里糊涂的。所以咱要真注意了。所以我们要很注意。咱看第六章第一节。看六章一节。所以咱应当离开基督道理的开端，极力进到完全的地步，唔免搁再立禁忌，亲像迄个恶会施行信靠神，各因为洗礼按手之类，死人复活以及永远审判。各定教训，才讲吼，咱道理要进步了。这边讲到叫我们道理要进步，道理爱吼，愈来愈查考啊，愈清楚。道理要越查考越清晰。清楚一寡道理，迄是上简单的哦。你那个搞不清楚，那就做废气啊。那有些道理很简单了，还搞那么久了。